疼不疼？不疼。不疼吧？不疼。可以。还有一点点，然后轻一点点。这是被砸到的吗？对。砸到后来，慢慢里面空掉了是吧？里面化脓了，我要到医院直接把那个整个给它切掉。切掉慢慢好了，我这个长出来，还可以。这不长他妈前面一般痛了，不长了。疼不疼？不疼。疼你就讲哈，你脚不要动哈。再放大一点点，没有事。你看这边怎么样？你的怎么样？穿件磨好了。这边的穿了些了。你给我穿袜子的嘛？那就袜子磨上。好，可以了。完了，我的刀碰到了。好了，可以了。有鞋子块块锐点。微信收款30元。疼啊？就是疼。神经啊？哦。
是不是脚没给你修好是点，是不是？其实，哎呀，第二周又不行了，你知道吧？不是说我没时间来。现在，哎呀，就那个脚，现在还感觉不舒服吗？还是疼哎。没让你第二周修完，第二周又不行了。间隔几天，刚开始修完那2天还好。还好。来。那不是我不是动的。哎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我也不是有意，他自己就会动弹的，所以说我叫你注意，防止你用劲往上一抖上，拖地。理解理解。